你刚刚是说，假设我用了 A， 然后 A 去用了 B， 对，所以理论上我是不需要去列 B 的。按理说不用，不用。但是如果 A 它现实违反了 B 的权利，对，这是另外一个问题。那我会不会因此而受限？有可能，但是那要前提是说你有没有办法，应该说就是这么说好，像法律上面来讲，就是会有你知不知情会有关系，理解吗？就是如果你像比如说你知道说如果你在外面买了太便宜的脚踏车哦，嗯，比如说脚踏车超全新，然后只卖你200块，那其实你应该会管这个车，对。那这个时候如果假设原来的雇主他去告的话，你有可能会受侵权，因为你应该要有能力去怀疑他有可能是找你。OK， 对。那所以一样的概念拉入著作权法，如果假设你用的时候你是完全是善意，就是啊，你既然这样标，我就这样用，而且那个东西我看起来也应该就是你的。那这样子你没事的机会比较大。OK， 对。但是如果你一看就知道说，就是哎，那个东西有可能是侵权什么的，然后你那你有事的机会可能比较大。但我不是律师，我也不是法官，我没有办法把你讲死这样子。OK， 对。所以这样还是其实是有可能会有事，啊，也有可能会有事，看你当时的状况，都是要看。那如果说他说不能重置，假设我说，哎，不会不能重置 ，CC 不能重置。不，我是说，不能修改，他不能修改嘛？啊，不能修改嘛？啊，对。所以理论上，假设我做一张 PowerPoint， 然后我拉了一张，但是因为那个解析度，反正就是他跑出去，所以其实我秀出来只有一小节，这算不算修改？这是个问题，不过我觉得应该不算。那我的理由是因为说啊，我觉得不算，但是我觉得那要看说我们授权出去的东西是什么。如果是放影片的话，由于我只是放，然后放了以后，总是有可能会有各种情况截掉的部分，但是里面是完整的。当你分给别人的时候，你拿去给别人的时候，因为那个修改只在于相同方式分享那个跟禁止改作那个都只是在于说你散布给别人之后的问题。就比如说禁止改作，那你不能散布，你就算你其实可以改，但改会不会给别人？你理解他意思？但你这个。比如说是一份简报上面是不一样的，把这个图片拿来用的时候，你在做简报的时候，这时候其实就已经是一个展览，你是给人家看的，不是让自己把它拿给人家看。我不同意哦，这有可能是论点，但是我不同意。那我不同意的理由是因为，你知道 GPL 跟 HPL 的差别，就是 GPL 是那个你在网站上面的时候。你用那 GPL 程式过来，然后是你自己网站，你修改可以不用放出去。为什么？因为在理论上你会比较散布，虽然别人可以看得到，别人可以用，但你不散布。那 HPL 是说你就算是不散布，你也要把东西拿出去。对，但那是他们条款里面有明确是规范，是因为这会产生一个问题。如果说比如说我今天拍了一张照片，像之前有那个广济的那个政客跟学生的那些照片，然后就有记者把它切。然后起来，然后就变成好像学生不理他。哎，对，那是已经经由记者主观的去切的一部分，我觉得这是有可能。对，我在说的是，如果说我用禁止改作法是释出，其实很有可能是我希望这一张照片的完整性被保留下来，是对，不希望被人家断章取义。是。那如果我现在放在投影片上，当然我觉得他讲那种 case 是说，如果我是。非本，对，但是我觉得就 general 来讲，应该是，我应该要尽可能的保持那一张图片完整性。那假设说，比如说我在正式剪报的时候，因为投影机的问题切到，那是另外一回事。我觉得那不是做就是改做什么的，对。但是如果说他现在就是刻意把那张图片放很大，让旁边被切掉，人家看不到，我觉得这是一个改。就是有主观意识上面的调整。之前程夏有回过这个问题，他说改作是要看有没有你的创意加入。对，就如果你没有主观意识，他有放在里面的话，那有可能。可是我放大的话，其实那个就是感觉上判定起来，他不是只是放大，因为刚小 B 的意思是说，你除了放大之外，你还主观意识让荧幕只能显示某个部分。哦，就裁切。对，不是真的裁切，但是意义上裁切，无意的被切到不算改作。但我认为就是，被切到这件事情，一般来说算是一种改作，只是如果你是无意识的，可能是要看怎么切吧。就是像你说的是无意识，那意思是会不会在无意识的裁切下造成观看者的主观上改变？这个东西就是得要个人
那我是觉得一般来说切到应该是一种感觉。Okay.不过，如果假设是无意的，我觉得应该无论如何。所以，如果说这张投影片它 default 就是 OK 对齐左上角，嗯，那这件事情我就跟你说宣告我无意，因为对、啊、我就 default 这样。你可以说任何人做一样事情都会得到一样结果。可是，如果我说我就是觉得右边比较好看、嗯，啊，因为它就是放不下那么大，所以我把它往就拉过来，这时候我算有意吗？这时候你算有意，对啊。至于算不算感受，我觉得另外一回事。因为我刚才还有另外一个讲法是说。我有点觉得，但是那是我觉得，我不敢保证真的对的、嗯。就是我觉得，如果只是做投影片，然后没有拿出去给别人的话，不算散布。我觉得只是演示，但是不算散布。它算一个公开演出，但是可能不算散布。那假设它不算散布，那这样你就没有违反禁止感受。假设它不算散布，对，我可以理解，就是假设不算散布的情况。对，可是我大家、啊、如果假设算散布的话，那所以到底怎样才是算散布？那就是。嗯，这边可能可以看一下，但是我觉得应该是我会比较倾向于用 GPL 跟 HPL 那边的逻辑去解释它啦。回去我们有可以问法律顾问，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那我另外一个问题是这样，像这个投影片是你做的，嗯、那它是他录影，那这个著作权是算谁？哦，这是一个有趣问题。如果假设他录影的时候只是放在那边，然后只是按下键的话，那搞不好他没有那个录影本身没有独立的著作权，所以就是你的。嗯。对，但是如果他有，但是如果他像这样子就一定有运气有智慧在里面。对，那现在意思就是在，如果你这上面其实就是你不愿意把，就是你用了一张图，就是我刚刚那个例子，然后我现在拍下来，然后我拿回去，这个时候对我来讲，我就只截取到这一块，是，所以这个时候我用的这张照片，跟他原本的本意。就有冲突，有可能。不过这边我觉得先分几个方式来看。第一个是，我的演讲其实本身的著作的相关的权利不止一种，还有包括投影片，也包括我讲话，那个都算有表演。你不是上厕所为什么多？再来吃。这从厕所带回来的。他的厕所比较不一样。我是要去装水，我哪有说我要去上厕所？我觉得那个创我的这个创作本身不是只有投影片自己，对，然后这是一个，那以及说你能不能拍照，能不能录影，那个其实就是关系到说你能不能复制我的这一份表演。但是如果所以我先假设 accept 它，对，如果你没有禁止，但是因为你原本用的那一张图，他不希望你改做，是，但是你没有改做，只是我拍下来了，对，那这时候我有没有违反到原本那个作者？我猜不会那么严格。我猜合理使用的下比较像是合理使用，对，我猜是合理使用的，所以我就可以宣告我合理使用。对，就是你并不是刻意要去侵犯他的著作权，也没有用他的著作权让你得利。而且刚刚讲合理使用，其实都还有包括说利用的幅度啊，以及说那个利用本身在你的作品里面到底产生多大的效果，这都有关系。那如果你只是比如说拍其中一段。你就这样拿着，然后拍其中一段，然后也没有什么特别的运镜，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什么东西，那搞不好你那个本身也没有独立的著作权，可以、okay. 可以管它。对，那这样子就没有那回事。好，所以其实蛮复杂的。就觉得影响很大，超多复杂的。其实是有超多复杂的，人类真麻烦。好，那我们就继续了哈。